哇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，这个。哇，这我80斤多的有了，嘎。哦，妹妹。下次我买一套这种衣服给穿着，他穿着上去不是说，好热的。不要了吗？不要了吗，大兄弟？看来那个应该没有风额不？哇，好大！哇，板茶，慢慢的。可以来了。太漂亮了。